今天海里好热闹啊！退大潮，我们又来赶海喽。哎，这个美女好漂亮！汉江生蚝的季节又来了，看看多肥美！看着都流口水了。这次潮水，沙滩上有很多白沙螺，我们过去看看。这个就是白沙螺的眼，你看，2个鼻孔挖下去。哇！哎，美女，你在捡什么？哇！今天这个白沙螺开眼了，直接捡。这么容易捡吗？是，要来一个。这里有一个毛螺，抠出来。这个车螺吧，也是毛螺。哇，挖出来都是大的。袋子开眼了。哇，这样子走。哇，这个金黄金黄的。看到没有？又一个眼。一挖一个准，太过瘾了。嗯，这是个青头。边上又有一个。我昨天那个就跟大家。这里有个，看看。这个眼肯定很大个。这整完就这个。咦，看看，来这里挖一个。哇，收获不错哦。哇，这个孔这么大，肯定很大。哇，这还有一个。一箭双雕啊！是。咦，啊，这好大个哦。看这眼还真的不能走得太快，快的看。哎，这里一个。大亮的。喂，小陈，捡了多少？哦，不少哦。没有你多，差不比我多多差不多。一半了。这里有个，你看这个肯定大个。嗰隻係好大隻。好大隻。大。哦，也捡了个。哎，我也挖一个了。又看到一个眼。哇塞！你看，一点大一点小，这都是两垃圾。哇，这里这个应该是。一般说白沙贝的孔像八字，但是这个像钥匙的孔。哇，这个也大哦。这个也是。这是个标准的八字。哇，发亮发亮的。这像一种蘑菇，海里的蘑菇，没吃过。终于看到一个袋子。哇，好大哦！一个青头，好大个。又看到一个青头，点点绿色的。哎，又是一个青头。哇，一朵大海葵。嘿，哦，抓不到。锄头挥一挥，看看有没有沙虫。哪里有？哇，好大一条哦！小虫虫，这个就是沙虫的眼。冬季正是挖沙虫的好季节，这个季节的沙虫特别肥。沙虫是北部湾的特产，我们这里的人都很爱吃。我哋俾佢轉頭，呢個咁肥差啲跟住走嘅。只要退潮，村民就会出来挖。新鲜的吃不了多少，一般我们会把它晒干，用作平时煮汤或者煮粥。哇，2條，好勁哦！有成就感，可以挖了5條，可以。
好大哦！Oh my god！ 哎，哦，我得水的呢，你可以进去刮沙虫。我看见了，我好激动啊，你知道吗？爆条了一下子，4条胖胖的。挖沙虫除了找准方向，速度也要快，慢了它一下子就缩进去了。跑掉了吗？拉的时候也不能太用力，拉断了就不能吃了。我给抿了。有空吗？哇，要1条沙虫。挖沙虫手劲要大，也很费腰，挖回去还要每一条都翻过来洗干净。来，到我的袋子里面来。这脸都是水。沙虫藏匿的浅，挖得很过瘾。虽然很累，但是还是不想停下来。每次退潮只有3个小时左右可以挖，1个月退2次大潮，每次大潮是3天左右。咦，挖了一个蛏王。是什么？袋子。哇！哇，这个一出头就挖出来了，潮水马上涨上来了，抓紧时间。这有一条挖伤了，回去就要把它翻出来。看看我们把这片地都翻遍了，有人耕地，我们耕海。婶婶挖的一大桶。这有个袋子。哇，好大！收官之作，比我脸大了吧 ？Hello。潮水涨起来了，大雁都回家了。2个大袋子，收工，回家了。太阳下山了，应该说太阳下海了。今天有什么收获啊？就挖了沙虫，给我看一下。这沙虫好大个哦，今天够一顿了吧？每个人都收获满满的，挑着沉甸甸的收获回家。啊，回来，天都黑了。是来的，你这个我给我生了，每个都长得不一样。闪闪亮亮的，还有2个蛏子。昨天挖这袋子这么大个，比你脸都大。是就。这些不能吃。来看看。哇，这个肥，哦，这个好肥哦，这么大一圈。翻沙虫要放点盐在盆里，拿一根小棍子把沙虫的一端翻过来，再快速的把另一端也翻出来，把杂质清理干净，这样就算好了。真的好漂亮哦！发光发亮的。把今天捡到的收获煮一锅海鲜粥，加点瘦肉提鲜，袋子放进去，再放几条虾，先掉眉毛哦。看看好了没？海鲜粥，粥煮好了，把沙虫放下去泡一下就可以吃了。一锅浓浓的海鲜粥煮好了，来，先吃个萝卜。哦，袋子，太甜了。